对啊，你们干嘛这样子？巨蟹也有 OK 的啊，对不对？也有 OK 的，可以转的已经不愧是巨蟹男。你不能把你认识的巨蟹男跟我综合在一起，有没有可能我是另外一个巨蟹男？谁啦？怎么是摩托车？但是我等等会检查谁打字变慢的啊，甚至不打字的。Oh my god！ 我他妈也有点分心呢，靠腰啊！他们可以 P 成叔叔的脸吗？有人这么厉害可以 P 成我的脸的吗？Welcome！ 我这个脸红哦，有一部分是因为你们。我看一下我的符文 ，OK， 征服者哦，不要再搞了哦。我最爱的是天蝎，因为巨蟹跟天蝎很合。最爱是水瓶啊，第二爱才是天蝎啦，对。你跟巨蟹男打过架哦？为什么啊？那应该是他忍你很久，因为巨蟹通常脾气应该都不错啦。你也水瓶哦，我最爱真的是水瓶，因为为什么？珊珊是水瓶，天蝎不错啊，天蝎不错啊。天平哦，我没有跟天平的交往过，而且我也没有天平的朋友哦。你说话很酸哦，我说话有时候可能会有点酸，但是没有别的意思，对吧？也不是真的酸了，有时候是为了他好。射手，射手，我真的没有跟射手的交往过，水瓶女生没有，珊珊有说过，她其实算花心，就是她刚跟我在一起的时候是喜欢，是喜欢而已，对。卡萨丁，螳螂，难搞，真的哦，前男友是巨蟹哦，那我很确定。小万丽是女生下次我们来个聊天环节好不好？我发现我他妈打这个我没有办法聊天对啊，你们干嘛这样子？巨蟹也有 OK 的啊，对不对？也有 OK 的。彩推要退啦，再不退等下被 gain 啦。不听哎呀，他不听你的 call 啊。我不想理他。小舅可以跟珊珊说，今天多了40分订阅。都是干妈在送的吗？真的干妈我觉得刚好各半吧。然后逼自己的闪现让它死掉。不是啊，是我妈喜欢煮东西给我吃，因为我都会把东西吃完，她觉得很有成就感。因为我去厨房，我会被我妈赶出来。对我妈会觉得说，我妈个性跟我很像啊，她会觉得说就是一种美澎卖的 gay 捧，就是叫我滚的意思，你知道吗？那厨房就是滚就对了。不要来就对了，他妈的，森林帮是什么鬼啦？对啊，太凶了吧！哇，他一直 push 我啊！我先回校了。怕我等下被弄。天蝎男很鸡掰啊？天蝎男很鸡掰吗？会吗？天蝎，我觉得天蝎骂鸡的，对啊，我觉得。他妈在聊星座了还是我直接去交往一个天蝎男，看鸡不鸡掰这样子？我支持。下路还没开始在搞，没事。哎呦，打拢吧。可以。哇，干那一拳下去是怎么一回事啊？有人过去咯。好。我死了！不是啊，一定看聊天室一定会分心的。等等，好，我先认真打。你前男友金牛座分手还要请他吃饭，什么鬼啊？我跟他打不起来啊，因为卡萨丁那角色，他打到一半一定有卡莉丝的。我直接请他吃啦，乞丐干，靠北可以喜欢小辣椒作风。今天感觉很像毕业典礼。没有啦，之后还是会开啦，就跟你说，就是有空才会开。主播的有空等于不会再开了，不是啦，不要乱讲。什么叫我的有空等于？肯定是香香的啊，肯定是一定香。母羊女真的很好，真的。大学暗恋过一个母羊女看真的他妈超香超香，受不了，有够温柔的。你几秒？13秒。那如果血量很多的话就算了。我死了啊！别闹啦！他妈是在抓狂是不是？应该是狙了吧？狙了。啊，好舒服啊！这把不演了啊，直接传送啊！
咱们住下路好不好？咱们住下路啊，传去送幸福嘛？有可能会送幸福，但是没关系，看怎么造化啦。可以转的已经不愧是巨蟹男，你不能把你认识的巨蟹男跟我综合在一起，有没有可能我是另外一个巨蟹男，对吧？我在他们在讨论星座很烦我跟他脾气一模一样吗？没有啊，我有时候是在做效果。什么是摩托车？这是谁抖的啦？哎呦，分心啦！我他妈的不会吃冰了啦，靠腰！这个穿这么多应该没事吧？但是我等等会检查谁打字变慢的哦。甚至不打字的 ，Oh my god！ 我他妈也有点分心呢，靠腰啊！我先去考了，有没有缺卫生纸的？等等我一起寄过去。我怕喷汁看的会喷汁还好这个还好，这个还好，这有点我的菜的，这我们大一方的菜上面可以 P 成叔叔的脸吗？有人这么厉害可以 P 成我的脸的吗？主播的蛋蛋这么大颗是正常的吗？正常的，还是我有惧稿症？正常的。在哪里？下面。对，看这个哪追得到啊？可以。哦，可以哦。来，不怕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喝完了啊你是要喝多久？一瓶水小小的，对啊。什么意思？排气管什么意思？没兵线啊。衣服要火了还行吗？可以啊。哦。我被秒了。他那个失误没有抓到。靠北。他被吃掉了，有点亏。看没抹靠腰，咋了？啊，我有抹就把伊芙琳秒掉了操，那么会秒的吗？哇，愤怒啊，好回哦。